今天我们来测试一下外国的这些测评博主，他们到底靠不靠谱？来，先看视频。Bam, that's the first one. Bam, oh my goodness, did you guys? 磁吸鼻撑买回来了，到手价格39块钱，花钱的坑我来踩，点个赞吧，咱们开箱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品牌的名字叫奈吸磁吸鼻撑，也叫磁吸式鼻腔扩张器，最大限度打开你的鼻腔，适用于睡眠、运动健身以及日常鼻呼吸不畅者。执行标准厂家信息也是有的。进口垃圾，开箱之后就这些东西。这个呢是贴在鼻子上的磁吸鼻贴，一共有30个，一次用2个，够用15次的。这个虽然是英文啊，但是咱盲猜应该是75%的酒精湿巾。每次用的时候用它来擦拭一下皮肤，一共是15片。鼻撑一共有5个，这个是最小的尺寸，这个是最大的尺寸，根据鼻子的大小选择适合自己的。然后这个呢，它叫啥来着？拾取器，就是这个东西，它应该是磁铁的，能吸上啊。就每次用的时候拿它吸着往鼻子上杵啊。这是一个收纳盒，里边还带个小镜子，这个可以放进去，也可以拿一个鼻撑装进去啊，这就出门可以携带了，是吧？看着也挺方便的，但是用起来到底怎么样呢？实测一下。先来看一下我鼻子的状态啊，貌似是这边这个起伏啊会大一些，是不是？证明这个好像是不太通畅。来开着，先用这个湿巾清洁一下。这个就跟那个贴手机膜的时候送的那个清洁湿巾差不多啊，把皮肤上面的油脂啊给它擦掉。当然，如果你的皮肤敏感啊，酒精慎用，有可能会发红啊。好，自然风干一下，这样。哦，这就贴上了，好，好了，两边都贴好了啊。我这个鼻子不算大。倒数第2小的 S 号，试一下啊。确实通畅了一点啊，有点作用，但是貌似还是这个不太顺，是吧？我再往下贴一点呢，是不是有点高了？哎呦，它还挺黏。再试一下啊。通气量确实是变大了，看到了吧？它哪个不通气儿，它还是不通气儿，它是整体啊，会让你觉得舒服一些，但是也没有那么夸张的效果啊，而且戴起来不是那么舒服啊。你想一下，有2个胶啊，现在糊在鼻子的孔上边，它粘的这种感觉不是很舒服啊。好了，这个磁吸鼻撑呢，用了一段时间，回来给大家一个反馈啊。首先，我是一个鼻炎患者，本身就是这个鼻子啊总是不通气，你们可以看到。始终有一个鼻子是不太通的，那这个东西用时间长了之后有一个什么样的感受呢？首先它是能够扩张你的鼻孔，加大吸气量和吐气量的，而且格外是这个大号的，小号的它没有那么宽，大号的它就很宽，越宽它就撑得越大，但是越宽它就越松，越容易掉落。这里还有2个问题啊，睡觉的时候戴它是一定会掉的，你们看。你就轻轻一碰它就掉了，更别说在枕头上啊翻来覆去的，这是第一点。第2点，白天戴着的时候，它这个贴呀不透气，贴时间长了之后，这个鼻子呀不舒服。创可贴大家都贴过吧？你贴在皮肤上，贴时间长了肯定是不舒服的。我觉得这个产品有用，但是有点鸡肋。39块钱这一套，你们觉得它合适吗？评论区我们可以讨论一下。好了，我是老刘，关注让你购物不上当，少踩坑。